杨洋、郑爽与杨洋在《微微一笑很倾城》中饰演的是肖奈与贝微微，一个是校园男神，一个是院系女神，在剧中上演了一场十分甜蜜的恋情。播出之后粉丝的呼声很高，只是之后郑爽亲手撕 CP 有点尴尬。张翰与郑爽在一起来看流星雨中合作，张翰也是郑爽的初恋，只是在一起一段时间之后就选择了分手，之后便无再多交集。如果单说在剧中表现的话，两个人还是很般配的。井柏然与郑爽在相爱穿梭千年中，一个饰演的是现代的明星香香，一个饰演的是古代公子公孙明，之后两个人是私下很好的朋友，只是在经历一系列的事情之后，两人现在已经没有交集。马天宇，郑爽与马天宇合作的美人私房菜，网友说这是一部连自己的粉丝都看不下去的电视剧。但是如果说单说荧幕 CP 的漫画，两个人无论是在电视剧中还是在私下关系很好，经常互动，简直就是天生绝配。